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哦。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大家好，我是宁官，欢迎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YouTube 官方频道。美国内部只剩下18天要选举，川普今天再度痛打拜登的贪赌门，再度强调拜登赢就是中国赢。那拜登家族发大财哦，不仅仅是来自乌克兰、俄罗斯的钱哦，也包含了这一个亲中发大财的案子哦，跟这一个相关的电子邮件不断的曝光。这样曝光的同时呢，这个川普接受媒体访谈的时候，再度强调他已经很久没有跟习近平说话，而且他完全不想跟他说话。然后呢，同时他在公开表示，他一定要打造美国制造变成超级制造强权。然而就在这个时间点哦，外传的这一个国务院新的黑名单哦，是蚂蚁金服，那反倒淘宝台湾哦，在台湾年底就要走人拜拜。美国事实上打到了网络跟金融大战的同时呢，习近平呢本来南下的行程很重要的核心哦，要处理的是包含深圳特区哦，可是同一时间哦，就在央视直播了几次咳嗽后的这一个相关的画面曝光的同时呢，习近平本来5天的南下行程缩短变成3天，而且突然回北京，回北京会不会影响到后续的政治跟身体的健康呢？我们待会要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邀请到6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汪浩大哥，大家好；在产经新闻台北支局长石板明夫先生，大家好；再来是宋承恩，大家好；再来是董立文老师，大家好；再来是吴杰，大家好；再来是财经专家王以龙，大家好。好，我们先看哦，川普连续2天都在造势场合都痛批打的是拜登的贪赌门。那拜登的儿子这一次发大财的证据哦，到底会不会影响到美国内部的选战？而且呢，这样的选战最后有没有可能贪赌涉及到美国内部的宪政争议？好，承恩刚刚看到的是川普今天造势场合直接再度痛打痛骂拜登家族的贪赌门，儿子发大财，那老爸有没有涉及贪赌？对，今天的一报呢是关于这个杭特拜登拿了中国的钱，那么其中关系人叫做叶简明，叶简明是中国华信能源的董事长，那他曾经是500个杰出的青年企业家之一。那么他刚刚正如川普刚刚所说的，他们签的是所谓咨询的一个合约，就是说呢帮他关系带人借鉴他，然后呢1年1000万，总共3年3000万美金哈。然后呢而且这个华信能源跟中国的军方是有关系。那么这是今天的报跟中国的商人拿钱。昨天的报是说跟乔拜登有关，跟乔拜登有关的是2件事情，一件事情是透过杭特的关系，乌克兰天然气公司的人见了副总统乔拜登在华府，然后呢，他去信感谢杭特，杭特说谢谢我们做了这件事情。第2件事情是这个乌克兰公司的人拜托杭特帮他乔事，然后这个乔事的间接证据是说，美国的副总统乔拜登曾经在外交委员会、参议院外交委员会上面说，我用10亿美元摆平了乌克兰这件事情。这件事情是怎么样呢？就是说乌克兰的新政府，那么美国威胁说拒绝给他金援10亿。然后呢，让他去做一些国内的事情，就是去特别检察官去查这个公司的这件事情。所以这2件事情是跟副总统有关系。那么您刚刚提到说有没有宪政争议，就看这件事情是杭特拿钱本身，还是杭特拿的钱影响了他的爸爸副总统乔拜登的行为。那么因此呢，就是说真正的副总统有没有涉贪，就看他的行为有没有违反了美国的法令。那这个是今天的爆料的部分。那我们必须这样讲一件事哈，杭特的行为跟他爸爸的行为是2件事情，所以真正重点我会认为说是有没有上到副总统乔拜登。然后我们都说那个纽约邮报还有更进一步证据，就是说杭特的吃药的问题、色情的问题，然后招妓的问题，那我们等着看好了。就是说，他还会有继续的一些后续的报道。然后呢，这些下去的新闻是说，这件事情不但是只有丑闻而已，而且还扯到言论自由的问题。为什么呢？因为
推特跟脸书都禁止，或者是说把它的用演算法去不让人去分享《华盛顿邮报》的这个揭露的这个丑闻，包括这一位是白宫的新闻秘书，叫做麦克纳尼。那么他在这个推特中间分享了这篇，结果他的账号就被禁了。然后呢？他就去申诉就是说你发了假讯息，这个不确实的讯息要拿下来，你这推特账号才能够回复。那么因此他就去抗议说，他先是回复了，然后他现在抗议说这件事情是言论审查，这件事情跟美国的价值是不合的。如果说两个公司就能够把一些讯息不让选民知道的话，那未来呢很多的事情我们就没有新闻自由了。那我们接下去继续看一些选情的新闻哈。那他们过去几天是那个川普是在北卡罗来纳州造势，他造势火力四射，他是说关于批评拜登的家族丑闻，而且批评拜登父子贪渎，而且说呢他要把这工作机会带回美国，然后也批评脸书跟推特，然后同一时间呢他也说呢他其实不跟习近平讲话，他的副手彭斯就是在另外的就是威斯康星州造势，那另外的相对的阵营就是拜登的阵营，其实有另外一个大新闻，就是说跟他同班机的几位助手，特别是贺锦丽的这个媒体助手，叫做艾伦的，他呢确诊了染疫，所以贺锦丽现在的公开行程完全的停掉。但是我们现在听到发布就是说，在飞机上他们是坐在飞机的后端，那么拜登有另外一个飞机也是同样上面有确诊的人，都是事后才发现。然后他们呢现在的报道是说呢，跟拜登的这个距离是远的，然后贺锦丽还有戴 N95 口罩，所以这两个人正副总的候选人目前是没有染疫的这个可能。那我们要看一下说 BBC 的一个新的报道 ，BBC 的新的报道是说，我们看任何的民调都说呢，现在是拜登领先，但是有没有可能会翻盘呢？他认为有整理了5个大变数可能导致翻盘。第一个是10月惊奇，10月惊奇就是特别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拜登家族的丑闻的问题。第二个是民调是不可靠的，民调为什么不可靠呢？要看民调以外的数据，比如说纪念品的数据、小额捐款的数据。大数据的这个社交脸书的推文等等，还有就是赌盘跟股市。那么第三个因素是这个辩论是不是还有最后一场可能会翻盘？那么当然第一场是说川普是落后，但是川普还有下礼拜4还有最后一场辩论。然后摇摆州的问题就是说摇摆州是不是选举人票会有翻盘的情形？然后还有拜登因为现在常常有自己出来竞选的活动，然后他常常讲错话，他如果自爆的话，可能会导致选民对他的不信任。那么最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新闻，就是川普的隐性支持者是非常多的。这个是川普的。全国委员会就是共和党全国委员会的主席麦克奈尼尔他在佛州的造势的这个大数据的分析，总共有15000多人是这个年轻的选民，其中有31%是非共和党的，有16.3%甚至是民主党的。所以第一件事就是说，川普吸引了非共和党的选民。第二件事情，有24%去造势的人其实以前没有投过票，那么这次会有热情去来投票。所以川普说他的隐性选民是非常非常多的，这件事情是可信。好，那我请教一下汪浩大哥，川普当然一方面在吹他的隐性的选民跟川粉，另外一方面他连续2天重打这一个拜登的贪赌门。那拜登的儿子贪赌门这个剧情多元而复杂。简单的讲，第一个发大财的来源是乌克兰、俄罗斯，第二个是中国发中国财，那紧接着还有其他丑闻。外传甚至有性丑闻的素材在笔记型电脑，可是那个就比较涉及私德。那涉及跨国性的发大财，到底会不会串联到拜登当时时任这个美国的副总统的公职，以及公职相关的周边利益就会影响到拜登的这一个个人。就这把火到底是只烧儿子，还是烧到拜登？那万一烧到拜登的话，那整个美国的宪政的状况，以及选举会不会走到？就算拜登当选，那最后有当选无效的诉讼都有可能发生。对这个问题啊，我们可以从好几个问题，我们一个一个来讲啊。那第一个就是说，这一次《纽约邮报》所爆料的这个重要性在哪里？就是说，
关于拜登的儿子亨特·拜登有很多贪腐的行为，利用他爸爸的关系来谋取个人利益的行为，还有其他的吸毒啊这些丑闻。这个美国的媒体和美国的政界是已经有谈了2-3年了，大家都知道啊。但这一次最大的不同是，《纽约邮报》拿了很多亨特·拜登个人的电邮来证明这些事情。对，也就是说，大家讨论了2-3年的证据在哪里？那这次人家把证据拿出来了啊。而自从这个《纽约邮报》爆出这个事情来，已经2天了啊，超过48小时了。这个拜登的竞选团队也好，还是亨特的团队也好。都没有正式否认这些电邮，他们从来到目前为止没有说这些电邮是假的啊，因为这些电邮确实让人觉得是真的啊，是很难否认，他们没有否认，他们现在最重要的是要切割拜登跟他儿子的关系，就是拜登说他不知道他儿子做的这些事情啊。那这个问题，这里面最关键的就是刚才所提到的，在乌克兰的那个事件，就是拜登在做副总统的时候，专门去乌克兰访问，向乌克兰政府施加压力，让乌克兰政府把他自己的总检察长给撤职，而当时这个总检察长正好在调查拜登儿子担任董事的那家公司，那么这件事情是比较能够联系到拜登跟他儿子的商业行为的这个关联在里面，怎么他利用政府的美国政府给乌克兰贷款这样一个事情来帮他儿子的公司做事情啊，那这种事情我觉得一定会将来。现在当然FBI 已经拿到了这些证据 ，FBI 会不会直接调查，现在还不知道，因为 FBI 现在是既没有承认也没有否认他们在调查这件事情啊。那即使在这次大选过了以后，拜登当选了，如果这个调查真的发生，而且这个案子越闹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像滚雪球一样，因为《纽约邮报》说他们还有很多的电邮还要公布出来的话，那有可能在大选以后造成整个美国国会的进一步调查这种状况下，拜登因为这个丑闻而下台，而贺锦丽这个上台，这个可能性是完全有的。这个水门事件就是这种情况当年尼克森总统的水门事件爆发的时候，也是在大选前那但是呢，但是烧到选后才下台。当后来烧到选后才下来，为什么烧到选后呢？烧到选后，实际上并不是说有直接的证明来证明尼克森指派人跑到民主党的党部去安装窃听器因为那些人去民主党党部装窃听器被抓到了嘛但是实际上并没有直接的证明尼克森是知道这件事情，而且是指派人去做这件事情的。但是呢，尼克森在整个国会调查这个案子的过程中，和媒体调查这个案子的过程中，他不断的施加压力，想要让大家不要追查这件事情。而尼克森和他的白宫官员让大家不要追查这件事情本身，被认为是有很大错误的。对，所以国会就是要弹劾他。最后他因为有可能弹劾成功，所以他提前辞职。所以最后国会没有弹劾，因为他已经辞职了。所以他的副总统福特上台了。上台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豁免尼克松让说尼克松我们不再追究你了，你已经辞职了就算了，不再豁免了。那这个情况有可能发生就是拜登因为国会和这个舆论界的不断的追究，他最后辞职了，然后贺锦丽上来就豁免拜登这个是有先例的情况，我认为这种情况发生的可能性很高。好，那万一这把火直接烧到拜登，就可能会有一个宪政危机拜登的当选到底有没有效？对这个情况，这个是2个层次这2个层次，就是有法律证据直接烧拜登，跟丑闻一直烧，但是没有直接法律证据是不一样的发展。是。那如果没有直接一刀毙命的法律证据，可是丑闻一直烧到最后，
那搞不好副手替上，这是一个可能性的剧本对。但是有法律证据的烧法，拜登的正当性就会直接被烧垮。是啊，当然了，这个就第一是取决于这些证据多有力嘛啊，第二取决于这个川普阵营怎么样来利用这些证据嘛啊，当然第三也很大程度上取决于美国司法部和 FBI 是不是要拿这些证据作为这个主要的根据来调查这件案子。那如果美国司法部真的觉得这些证据是确凿的要立案，然后并且不光是立案，而且起诉拜登的话，那当然整个这个故事就完全不一样了。好，我们稍后回来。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美国大选，现在杀到如火如荼几乎进入最后的割喉战那同时呢，习近平呢下令要求这一个解放军全力备战。可是呢，他咳嗽的直播画面一传出来之后，他立刻缩短了这一次南下的行程。原本预计5天的行程变成3天。好，我请教一下石板明夫先生，习近平的咳嗽，外界做了很大文章，然后紧接着立刻他缩短了南下的行程，所以外界就联想关心他的身体健康的状况。对这个事情我没有采访，所以说而且可能性太多了，这个我不太方便评论。但是我觉得，我个人认为他已经达到目的了，所以说他后面的行程不重要了，他回去也没有关系。那么这次南巡呢是去做什么呢？就是首先他的想法就是说，1992年的时候，整个中国建成保守化，国内的关系都非常不好的时候，状况非常不好的时候，邓小平南巡简化，吹起了改革开放的号角，然后呢，中国经济从此呢这个起死回生。那么习近平呢，很明显现在的中国的国内外的环境和1991年比较相似。习近平这次呢，可能就是说再次吹起这个改革开放的号角，想重演一遍邓小平的这个故事。这个是我认为他是最大的目的。那么也就是其实中国共产党建党以来到现在，就是说搞过无数个政治运动，各方面的活动，创造过无数个名词，唯一一个在国际社会上，包括国内社会上有正面形象的，只有改革开放，剩下全是负面的。那么这改革开放呢，所以说呢，这个改革开放这个旗呢是不能倒。习近平的抱佛脚又把它想起来了。那我认为他最重要的目的呢，是给邓小平去献花。这个莲花山邓小平有个邓小平铜像，对，习近平就给他献花。就这里，对，就这个画面。对这个画面。他这个意思是蛮有意义的，为什么呢？习近平刚刚上台的时候，2012年的时候去过一次深圳，那个时候他刚刚上来嘛，这个各方面都权力掌握也不是很稳，他要拜各路的码头，所以邓小平也去了，像毛泽东在的什么西柏坡什么很多地方都去了，这个就是一个拜码头的形式，也去献花了。但是第二次呢是2018年去的时候呢。当时呢，虽然中美贸易战已经开打了，但是他还踌躇满志的时候呢，他就完全雪藏邓小平。那一次的去的时候呢，就是说从头到尾没有提邓小平，而且改革开放纪念馆前面的邓小平像都给撤掉。然后呢，就很明显，他就是说邓小平没有功劳，我的现在天下已经改变了，是我来主导。当时呢，其实中国蛮有意思，就是邓小平改革开放的时候啊。中国有个非常有名的歌叫《春天的故事》，这个流传很广。就是1979，那是一个春天，有一位老人在中国的南海边画了一个圈。邓小平反对个人崇拜，所以说呢，歌词只能说有一位老人在南海边画一个圈，就是深圳，改革开放就开始了。有很多油画都画邓小平在地图上画一个圈啊。然后习近平时代的时候呢，2018年开始，各地的油画圈的老人改成习仲勋了。好，对啊，所以说就是全面雪藏邓小平。但是说呢，明显此路走不通嘛，就是现在国际环境非常这个恶劣的情况之下呢，习近平想到只有邓小平才能够把中国把美国关系搞好，把中国经济搞好，所以这一次呢，又非常郑重的又跑到邓小平的这个铜像前再次献花呢，就像国内一个宣誓。
我又回来了，我又回到邓小平路线了。当然说呢，邓小平可是宣誓归宣誓，他回得去吗？他问题就是在这里，他是说这个表演啊，就是安抚人心嘛，但是需要这么表演，就跟那个蔡英文823去郝柏村目前的献花一样，你需要一个表演，对不对？你是不是继承他的路线是另外一说，至少你能安抚人心，对，这是这么我觉得他这个政治动作就是现在人心动摇了嘛，大家认为习近平否定改革开放了，要把这个收回来，这是一个东西。另外一个呢，我觉得这次宣誓还有一个呢，就是说他想把深圳香港化。好，对，就是说呢，他南巡之前中共中央办公厅出台一个文件，叫做什么改革试点实施方案，就是深圳给个深圳非常好的利好的政策。那就是说什么？其实呢，香港已经被习近平干掉了。香港作为国际金融中心，今后已经没有什么前途了。那么习近平呢，想把深圳变成香港。所以说呢，他这次呢是带着很多礼物去的，这个包括深圳很多利好的政策。然后呢，第三个呢，其实呢，中国的经济的龙头在广东，中国经济的火车头，比如大的企业像恒大呀，像什么华为啊，都是在广东嘛。那现在呢，大家都是出现很严重的危机嘛，都向中央要挟，就是说你不救我，我就死给你看。对。都是这种方式，所以习近平去呢，也是安抚人心，也是要给这些企业一个信心，而且呢，让各方的这个银行各方面照顾这些企业，也有带有这么一个信心，他要把中国的火车头重新竖起来。所以他这次去广东呢，是有这么一个意义的。那么，但是说呢，他在深圳的改革开放这40周年的讲话嘛，讲话起来呢，他开始讲就是总结了深圳的10点经验。10点经验第一条，我们看10点第一条是坚持了党的领导，坚持走了正确的方向。这一下子就是歪嘴和尚念经，第一句就念错了。深圳的改革开放正是因为党放弃了领导。这个当时习仲勋，我建议习近平好好读读他爸爸当年跟邓小平的一些文件。当年习仲勋是广东省委书记，到了中央去请邓小平说，我想办法怎么搞活广东的经济。邓小平说，中央没有钱，可以给你政策，让你特殊的政策你可以自己搞起来，杀出一条血路来。什么叫政策呢？就共产党不管嘛。放松管制以后，深圳就凭自己的能力就冲起来了。所以习近平实际上第一句说这个坚持党的领导，把这句话一说，这叫武大郎放风筝，出手不高嘛。这一下子限定了这个深圳的格局嘛。在共产党的领导下，不可能经济腾飞起来。所以他讲的这句话说，我想中国的所有的企业家一听这话就完蛋了，这个习近平这次白去了。那么习近平呢？我认为还有一个比较关注的一点呢，就是习近平要走的时候13号的时候，在汕头出现一个妇女去拦车，对，这个上访的，对，这个，因为我在北京的话，这个上访人士我是接触最多的，对，按照习近平的安保级别，是不可能有人在过去的时候啊，对，不可能有人走到前面去的。那个时候他们是怎么上访呢？就是他们现在中国人都有钱，上访的人也有点钱，买飞机票去美国去外国，等着中国领导人上访问的时候，在外国赶车。外国的警察戒备要比中国松得多所以就出现了在外国的这个赶车，因为在国内根本是你没有机会的。对，但是今天竟在汕头让这上访的妇女找到了机会，对，让这一个女生找到机会冲上去，就说明人民的愤怒压不住了，而且他安保体制已经压不住火了，就是说太多了，有人放松，太多了，管不住了，那个打鼹鼠一样啊。鼹鼠最越来越多了，已经安保部门也来不及了。这个我觉得是一个很大的信号。我估计习近平提前走，可能与其说咳嗽，不如这个对他震撼力比较大。就是说，这个比咳嗽严重。这个对他的这安全受威胁了嘛？对，他们所以说呢，我觉得呢，今后这个是一个非常象征性的场面。以后中国各地。这次习近平这么高调，把事先的日程基本上半公开化了嘛？对。但是也出现这种事情以后这些领导人更会钻到这个后边不敢出来了。啊，真的，董老师怎么观察？我非常同意石板先生的观察，而且我再补充2样证据啊，就是说这个习近平这一次去深圳去看这个老爷子铜像。那完全是做样子哈。习近平2012年刚上台的时候哈，去深圳的时候就有去看过一次老爷子铜像。那个时候大家还在猜测说这个习近平呢应该会跟随这个邓小平的这个改革开放的路线。
可是这一次啊，你看看他的第一个看他的这个讲话的内容，还有他发下来的中央发下来的，刚才有谈到的那个中央对那个这个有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什么深圳先行示范区的那个文件的名称，少了非常重要的4个关键字，叫做市场经济。以前都是讲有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市场经济，这市场经济这4个字被拿掉了。然后你再回来看这个习近平的讲话，他一路这一次南下，一路都在谈自力更生，更高水平的自力更生。所以说呢，2018年的时候呢，第一次这个习近平到东北去讲自力更生，把大家吓坏了。后来呢，那个是上半年，后来下半年又到深圳的时候，2018年在深圳，习近平是没有讲自力更生的，讲改革开放的那一套。可是这一次不一样了，他在大谈自力更生，他在大谈呢要更依托这个国内的市场，这个国内经济的那个内循环嘛，所以怎么看都不像是要回到这个邓小平的路线。这个咳嗽我是觉得是非常有蹊跷的因为你去看这个习近平的他的这个出访的这个下乡的行程你看今年7月份到东北4天，到安徽也是4天。然后呢，2018年到深圳的时候是4天，然后呢，这个2012年的时候，习近平到深圳是5天，可是这一次，怎么会突然少了1天？然后又咳嗽，然后呢，又等于是说这个突然的就宣布说他这个广东之行呢已经结束了。我觉得这个内情不是那么单纯。那但是有一点这个民主国家的这个领袖染疫的话，你是瞒不了人的，就像川普。但是集权国家的领导人，身体万一有个什么有个什么毛病问题的话，绝对不会对外公布的。你就像那个北韩的金正恩，到今天我们都不知道那个金正恩是真的还假的。所以说，过去习近平，而且他南下住的地方有经过好好的这个负压隔离消毒吗？广东他有公布，会不会有人散播病毒？广东11月对不起，就是10月这个13号他所公布的案例病例了广东自己发现了11例无症状感染者。然后你看这个习近平不是在潮州吗？游城区吗？好几百人然后大家通通都没有戴口罩，也没有什么安全距离嘛所以呢，他被感染的可能性是存在的，但我只能说，可是中共这种政权就算他感染的话，也不会公布了。有另外一个看点倒是值得我们注意的，就是习近平还跑去潮州看了他的海军陆战队，讲了2句话，这个要把军队要把全部的心思跟精力都放在这个备战打仗上面，要不怕苦，要不怕死。那刚好呢，同一天就是说这个在美国的这个红二代其实也是军二代就是王军涛这个人我认识，他爸爸也是军方的人。那透过他的管道，他的关系他就讲说，其实现在中共的军头呢，对这个习近平是非常不满的。而且呢，因为习近平在军队大整人嘛，那习近平所这个提拔上来的那些军头呢，大部分因为都是厦门的或者福建的因为习近平待过厦门、福建嘛。那个王军涛把它叫做这个叫乙级的集团精英。什么叫乙级？甲乙的乙，就次级的二级的编制不足，这个武器落后，又没有常规训练。这种兵呢怎么打仗呢？然后这种军头的话呢怎么打仗呢？好，其实我们归纳不只是王军涛，我们之前还谈过那个中共的这个海军的这个中校姚晨嘛，还有你再去归纳最近的英国跟美国，他们都有得到这个中共内部军队内部的一些情资你可以把它归纳起来，你就会看到，过去谈中共的军队是2大原则，第一个原则枪杆子出政权，第2个原则党指挥枪。现在习近平领导下的中共军队碰到的2大问题，第一大问题叫做枪杆子失政权，小心兵变了。第2个问题，钱指挥枪的问题，不是党指挥枪了。因为习近平上台以后，过去这些年
他总共整顿了整肃了有超过100个将军下马，然后里面有17个上将，然后被调查的还有好几百个人，还有好几百个将军，都是将军级的哈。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其实军队是那个人人风雨飘摇就对了，不知道习近平在干什么。过去抓下那2个军头嘛，一个就是这个徐才厚这个中央军委主席徐才厚，另外一个是郭伯雄，2大副主席所这个领导的、所指挥的2大体系，把整个中共的军队腐败烂到底了。所以凭习近平一己之力他是没办法去导正这一些。光是一个卫戍，这个北京卫戍区，就是你的禁卫队的司令，过去已经7次，你上台以后7次换人了。就是说，他的这个司令官，还有他的这个政委，所以光是你的禁卫区，保护你安全最重要的军队，你习近平都不太敢相信这件，换了8年，换了7次人，这还得了？好，我们稍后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习近平本周南下的行程咳嗽画面曝光之后，突然呢提前回到北京然而呢，在这一个时间点呢，川普还在拼选战，川习2人各自有内部的艰难。好，老王刚刚看到的是川普电话接受福斯的专访那再度打反中牌，不过他同时也强调美国不会再封城他回应的事实上是昨天事实上巴黎这个传出来疫情恶化，所以超过8个这一个法国的重要城市那未来这一阵子都会宵禁，所以外界很担心欧美的疫情再恶化再封城。对，这个昨天欧美股市一开始早盘都大跌的，主要就是刚才关键提到，因为法国说要再宵禁嘛，大家担心疫情再度燃起，但是我们川普就要告诉大家，我不会宵禁所以美股后来是急拉尾盘所以看到回股就是没跌，所以川普这个时候绝对不可能实施宵禁因为你用想要知道，现在实施宵禁告诉大家疫情无法控制那他会更难选那川普接下来做什么事情呢？他持续的反中我们知道这个像这个华为中信被列入这个黑名单制裁之后，现在传出正要准备在上海跟港交所挂牌的 IPO 的这个蚂蚁金服蚂蚁集团可能会成为下一个中国的黑名单。中国不会锁定那个美国有黑名单，美国不会还没有锁定你阿里巴巴，但是我先从你的这个蚂蚁金服来下手了那传出这个消息之后呢，昨天相关这个阿里系比如说这个阿里健康、阿里营业都是大跌的，阿里健康还跌了7%那这个就是这个川普持续在反中。刚才看到影片很清楚嘛，川普告诉大家，你10年前的时候，大家都觉得中国要超越美国了，可是现在因为有我当选，我在压抑中国，所以你千万不能把票投给拜登那这个要引起选民的共鸣那我们往下看下去这个在台湾的部分也是这个反中不会是只有这个美国在反中，因为台湾在中间我们的政府最近这个动作也蛮大，从这个爱奇艺啦再到这个淘宝台湾昨天又经济部又开始说了这个淘宝台湾昨天已经公告，他说我的服务这个其实到昨天已经暂停了啦。那整个要下市的话，到今年的年底就会全部这个就会没有这个交易了啦那这个原因当然是因为我们台湾的经济部认定它的确就是假外资真中资啦那我们仔细看一下，事实上在这个时候认定的时候，这个今年的8月份的时候，台湾的经济部投审会这个大家是很清楚，就已经告诉大家，就已经开罚，他说其实你就这个就疑虑了，所以你要说明清楚，他就已经用违反两岸人民的关系条例来开罚你了，叫你限期改正，而且你要跟我说明。那在经过了几个月之后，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关键的判决在哪个地方？我们往下看关键的决定在于。我们台湾的经济部认为虽然你这个是阿里巴巴集团透过新加坡的子公司来持有这个英商克雷达，英商克雷达一直告诉大家我是外资不是中资但是因为虽然表定应该要30% 才具有控制力，但是它28% 嘛这个闪得很 OK 啦但是因为我们经济部认为你有怎样，你有具有一定的控制影响力那这一句话就是我们政府来判断了，因为你具有控制的能力，那当然你就面临你就没办法在台湾继续这个交易的过程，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政府是有硬起来在反这个中资的啦那当然这个事情淘宝台湾因为台湾是一个网购非常大的市场，所以淘宝台湾来台湾
其实不是这几年的事情啊。他虽然来台湾在1年左右，他事实上更久以前，2013年、2015、2016，他都曾经试过港资啊、外资啊来台湾敲门啊。但是去年有通过，但是很多立委都提出来的疑问。那到今年到今年年底可能就告一段落了。就比如说要进来这个市场，其实还是有一定的难度了哈，因为我们台湾政府在把关。那再看一下阿里，你提到淘宝，你一定要提到阿里巴巴，因为阿里巴巴事实上它整个最大的业务就来自于零售业，尤其是个淘宝啦，中国淘宝。你看到它最新公布的财报，就是在2020的6月份以前的财报，营收是大幅成长的哦。这不然这个有疑问啊，这个很简单的事情，是因为今年因为疫情新冠肺炎的疫情所以让这些所谓电商，你看到这个美国的 FANG 都在大涨，尤其 Amazon 嘛。那反观到中国市场，也当然是零售网购的成长哦。那我们可以看到阿里巴巴布局就这一张的布局它这个财报里面成长比较多，刚才我刚刚框起来的是营收营收大幅的跳增。那如果在细探它里面的产业阿里云的部分，也就是云端企业，我们在节目上也做过云端计算、云端企业，其实它这一次成长很多。还有另外一个成长很多在上面的它的这个淘宝淘宝还有它所谓的这个相关的这些网络的销售的这些子公司的平台都是成长了非常多。所以阿里巴巴的网络电商卖得很好，在中国卖得很好，也推动它的股价。今年事实上在上个礼拜都还在冲下一个波段的新高啦。那如果跟阿里巴巴一个匹敌的，当然是我们京东集团了。京东集团这个网络电商的，事实上股价也是一路，我这都是找美股挂牌的都是一路在往上大涨。那你看完中国的厂商之后，你再回来看看这个相关的 FANG FANG 股价的涨跌，我帮大家列出来，今天也是一路在往上。其中涨最多就最上面那个浅蓝色，那是谁那个就是 Amazon 了所以亚马逊它代表是什么？当然也是美国的电商电子网购的龙头嘛。所以你可以，我们从美国或者说中国的这些相关今年表现很好的中概股看起来，你可以得到一件事情，就是说锁定这个所谓网络的新的时代，所谓网络电商，其实就掌握了未来整个产业的脉动。好，我们稍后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这个川习两人各自有内部的政治矛盾，然而美中的军事对立是不断的拉大，特别是美军天天秀肌肉，昨天秀的是 B-52的这一个战斗机的大象曼5。那今天秀的是隐形无人机，而且呢，美军事实上这一次对台军售呢，其中一个无人机是 MQ-9的无人机。那请教一下明姐，美军现在的高科技战争几乎开发大量的 AI 跟无人机。对，我们事实上没多久以前才谈到，美国国防部都会公布说，它已经在发展所谓第6代的战机，而且已经进行试飞。那样的一个第6代载人的战机，基本上不用空中加油就可以直接穿透中国的边界那对它进行打击。海上的这个航母舰载机的下一代舰载机也在研发当中。那最新的美国国防部又公布，它现在有新一代的这个叫第5代逆中的无人机。事实上，这型我们看到画面上，它基本上它是一型靶机那现阶段是以靶机的形态呈现，但是未来当然这个很轻易的就可以直接转为攻击型的无人机。这一型无人机它的简称叫5GAT其实英文的字义上面就是第5代空中靶机。那我们看到它的一个造型非常特殊它事实上这5GAT 它的这一个，你看它上面是没有座舱的因为无人，但是它的这个双翼是采梯形设计，基本上逆中战机也都是这样设计，而且这一型的无人机它大小其实是非常大它跟一架实际的 F-16战机是一样大。那它的一个性能，基本上它虽然除了没办法跟有人载人的战机能够进行所谓超音速飞行之外，其他在空中的一个困难的战术动作，基本上它都可以模拟。那这样的一个靶机最重要的目的，跟有别于现在，因为我们看到美军现在，譬如说它不管是在红旗操演里面在演练跟假想敌对抗，那今天要譬如说仿照这个美军，他们其实有做了一架模型歼20的这一个逆中战机的模型，但是它不是真的能实飞。那空中的一个真正的一个这个对抗的过程中，过去可能会用 F-16V 或其他的战机来模拟假想敌，那最多是迷彩涂装改变一下，但是在这个测试过程中，你没有办法真正用飞弹把它击落。那这一型的5GAT 来讲，它就是具备靶机的能力，也就是说，它未来事实上它的目标就是要仿照歼20，甚至俄罗斯的苏凯57的逆中战机，那用它的一个战术的一个方式，跟美军现有不管 F-35B、F-22或者 FS-8、F-15战机进行对抗的时候，这过程中你只要能够征收发现这样的一个逆中靶机，你就可以发射飞弹把它击落，也就在测试战机的一个雷达性能跟这个
飞弹的能力。那同时地面的防空火炮也同样可以用这样的靶机去模拟可能歼20的攻击，那用防空飞弹来把它击落。所以这样的一个目的，这一个背后最重要的就是在于先测试用靶机的方式，那来对付所谓未来解放军跟俄罗斯的逆中战机。但同时间我们也看到，实际上美军的这一个载人战机它最近有讯息出来说，未来新一代的这个载人战机希望能够发展到高超音速的一个性能，包含就5倍音速以上，这一个性能是非常可怕。我们知道说高超音速有飞弹，但是要载人战机机体的结构要非常的一个这个坚固。那过去早期这个最经典的 SR-71黑鸟侦察机，它在8万尺高空的时候可以飞到3.28马赫，那已经是非常惊人破纪录，现在没有任何战机可以超越。未来美军的战机如果它在一般的一个这个高度就能够以5马赫的一个速度进行作战，那解放军未来绝对不是他的对手。好，我们稍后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明姐刚刚讲到这个美军现在不断的发展的都是 AI 高科技的战争，所以包含了无人机是重要的其中一个军事的这一个战力的发展。另外有相当大的一部分是把中国视为最大的威胁，所以事实上呢，国防部长艾斯培是加快了海军的2045-500艘造舰计划。对，他未来会把这个造舰的数量目标从355提升到581艘，这数量非常大。那中间当然大小舰艇都有。那最近观察到一个比较特殊是说，本来美军用于近岸防卫有一型叫 Mark 6型的一个突击巡逻艇，事实上吨位很轻，大概85吨而已，非常小型的一个快艇。但是他现在把它这个透过2栖的一个船坞登陆舰运到南海。最近在南海就释放这样的快艇，跟在菲律宾的海域跟菲律宾的军方进行联合的一个演训。那这个背后也认为说，可能第一个，它的吨位轻，可以用于这一个所谓的海上打击。过去是讲所谓的海盗，实际上是对付解放军它的灰色行动，也就是说用海上的这个小蓝人啊，这个等于说它这个不是非正规的海军渔民，假装渔民的这些入侵的一些行动，可以用这样快艇来对付。另外，这样的快艇过去事实上它有特战突击的作用，也就海豹部队经常是搭乘这样的一个小型快艇在做突击。不过最值得注意是说，这型快艇它未来事实上也具备航母杀手的能力。为什么这么小吨位的船能够去攻击航母？因为美军现在最新的一个规划是说，这样小型的舰艇事实上上面最多只能搭载18个人，不过它载重可以达5吨。5吨能做什么？他们现在美国海军设计未来可能在上面希望能够挂载4枚的 AGN-158C， 也就是 LRASM， 那这个长程的一个这个弓箭的这个巡弋飞弹。这样的一个射程能够到达960公里之远的巡弋飞弹，如果4枚放在这样的小艇上面，那这样的小艇它最大优势就是它 RCS 值很小，也就是雷达500公里之外你是侦测不到的。那你这一个解放军的舰艇看不到它的情况之下，但是它的拳头可以伸到将近1000公里之远，远距之外就可以来袭击你。未来它也可以采取在南海用狼群战术，然后用这种小艇搭载远距的这个反舰飞弹去袭击美军的航母舰队。事实上，这样的一个经验过去台湾我们的海军也曾经有这样构想，现在还在进行当中。过去海军有打造所谓的海军的这个微型舰，也就是想要用50吨的这种小型的舰艇去搭载2枚的雄2的这样反舰的巡弋飞弹，跟美国这个构想很接近。不过它因为 LRSM 这个每一枚重达1.15吨所以它的这一个可能对它的一个承载度相对负担比较大，未来有可能改为2枚。另外画面上我们看到就是说，近期美军在测试 F-15E 战机有一型这个非常的酷的一个这个新的小直径炸弹它叫做这个暴风之锤Storming Breaker， 事实上它应该翻成这个雷神之锤啦事实上就是说它是雷神的一个武器。那这样的一个暴风之锤，它特殊的地方异于其他的一个过去的飞弹，就是说它可以全天候打击。全天候打击的意思就是说，就算云层很厚，甚至你有这个沙尘暴，那这种情况之下，事实上飞弹的导引是有困难的那过去来讲，传统一般飞弹，譬如说用雷达导引，最多双模，就是加上红外线导引。但这一型的飞弹，它还加上雷射导引，也就是3种模式。3种模式随时可以因为你的环境变化做切换，所以它不管你现场的一个环境有多糟，有烟雾弥漫的情况之下，它都能够去锁定移动中的地面坦克或者海上的舰艇，这么厉害，所以它不会 miss 掉。
啊，因为一般来讲，巡标器你譬如说今天如果有烟雾的时候，可能会干扰它的雷射导引，但是它就可以切换我用雷达导引。那如果电子干扰的时候，我就切换成红外线搜索。所以它这样的一个事实上，它这个弹药的重量非常轻，90几公斤而已。未来 F-35可以搭载8枚这样的弹药，那进行70公里以外的一个远距攻击。所以整体看起来，就是美军在高科技的战力上面日新月异的速度非常的快。解放军我觉得他就算现在加大发展的速度，也绝对追不上。好，今天谢谢大家收看《年代向前看》，也提醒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YouTube 官方频道，我们订阅突破75万人了。我们同时在 IG、脸书、Twitter、Telegram 上面都有官方的账号，欢迎观众朋友分享、订阅跟追踪。我们周末也有周末的精彩的这一个剪辑跟这个不定期推出网络独播版本，欢迎我们的粉丝锁定。谢谢大家收看，谢谢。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哦。